以下是老阿贝试玩 Drag Can 分享，玩了一会后，终于知道 Mask 的功用。简单的来说， Mask 起来的区域是可作用的区域， Mask 以外的区域比较不受变动的影响。像这张图， Mask 区域在裙子下方，当裙子变短时，其他的区域不会有变化。OK， 到这边就可以了，再短下去也不会是你们所想象的那样，而是会变成恐怖片。想要看恐怖片的人可以自己装来玩看看。这边想要让他的头转正，这边想要让衣服变短袖，结果是失败。那可以把肚子露出来吗？别傻了，还是失败。这个 Drag Game 缺少一个很重要的功能，就是没有 Undo 和 Redo。失败了就整个要重来，来换张相片，结果换到副值出现错误。还有这个 Drag Dance 实在是太小了，跟官方网页的不一样，不知要怎么样才可以把字调大。 OK， 就选这一位苦主。第二位苦主效果有好一点，再来找下一位受害者。熟悉一些小技巧后，图片变得越来越不错咯。来看一下原图，还不赖吧？猫这样转头是基本动作，换其他的图片试看看，来试看看人脸。闭眼睛闭好久才完成。
好不容易闭起来的眼睛又打开了，其实可以使用 mask 遮罩就可以避免这个问题。这边本来想要让他的发线往下一点，不过怎么弄都失败，最后放弃了。Drag Game 没有硬度，真是步步都惊险。再来是这一位苦主，后面整个坏掉了，不知道救不救得回来，算了，只好重来。 Dragon 真的是步步惊心，一步错，步步错，全都错。Drag Game 开眼闭眼真的很花时间。哇，又一步错了。好像还救得回来。Drag Game 没有硬度，真是一大败笔。还是其实他有，只是老阿贝不知道而已。有知道的大大再分享一下 Drag Game 的硬度到底在哪里。以上就是今天不专业 Drag Game Drag Your Game 试用分享，有闲有空的就继续看下去咯。谢谢大家，祝健康快乐，老阿贝下台一鞠躬。